是啊，先呢，我对照这些东西，把唐山的情况给大家讲一讲，然后我们看，看这个词变，看到词变，我进一步结合了幻灯呢来讲，鉴定唐山采集的法则原理，我们这样比较好，又有听的，又有想的，又有看的，但是又有收获，而且你们去买东西啊，不买假，但是不能买。这个盘子啊，是这个盘子啊，这个照相照的不太好。这是个非常优秀的一个盘子，胎就非常薄，而且、啊、做工做的非常的柔韧。这有一个特点啊，希望各位朋友啊注意一下啊，看看唐三彩的工匠的巧妙，就是这个白点儿，就是白点，就是白点。大家看，因为其他的这个釉啊，其他的这个釉彩，你看这个绿色的、黄色的，还有这个深褐色的。它都能够浸满，都有浸满费，唯有这个白底儿它比较死板，比较死板，它不那个啊，它不这么流动。你看它一点一点一点，这个怎么做出来的？因为啊，它要追求这个白的颜色，白的颜色呢，在陶器上面、啊、出现一个图案花纹，有的呢像梅花啊，有的像三瓣花，有的像其那个花纹。但是呢，大家知道白的颜色是最不容易保护的，因为它其他的颜色啊。这个一上上来又一流动啊，所以第一个受感染的是白颜色，白颜色被感染了，它一感染以后啊，它白的就没有了。但是工匠呢，就要追求这个白的颜色，要追求这个白的颜色，所以就在这个白的，它要随机的花纹图案的这个地方，它就用这个字，是这个陶胎的这个陶土，陶胎这个陶土啊，就粘到这个地方。所以呢，撒一点沙，再撒一点灰，然后把它固定在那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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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固定在这里，然后呢，固定好图案设计好了，然后它再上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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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釉了以后，然后呢，它把它放在窑里面去烧，把匣钵放在窑里烧，烧了以后啊，其他的釉层流动，但是一到了这个地方，流动的地方挡住了，有地方你看挡住了，挡住了以后啊，把烧完了，烧完了以后啊，它把那个陶的那个啊，就是那个泥啊，住垫这个泥啊，一麻就麻掉了。麻掉的话，这花纹里面啊，就是被各种彩色包围下的一个白色的花卉。这个花卉啊，这个是为我们鉴定啊，提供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依据。就凡是有这种白点的花纹呐、啊，大家用手去摸，它没有釉，这个是胎的颜色。没有釉，它比较粗，它顶多的就是一种摇撼，就是、啊、因为这个陶器的胎底里面也有那个拉加钙的这个质地比较软的啊软的那个金属物质，它呢渗透上来有薄薄的一层，稀稀稀稀的一点点亮光，所以拿手去摸，这个呢比较涩，这个呢比较涩的，它是那个时候啊没有能力控制住。所以呢，他就用这个办法做出来。做出来以后啊，那么你们现在拿这个你三彩的东西啊，看你这个东西啊，你拿着模拟，它这个釉啊在上面，这个釉高一点，这个地方矮一点，所以啊，而且这个呢发色，这个呢是釉的这个软玻璃啊，软玻璃这个那个你来摸啊，它那个没有釉的感觉，那么这个是真的。那么现在为什么现在加工他不知道？也许我讲了以后啊，也许他们知道以后做了，那我们负不了责任，因为我讲了秘密他把他来做了。但是呢，他现在做，因为现在的工艺手段，他对这个釉的控制啊非常严格，非常准确，他不让他流就把它流，他让他流就让他流，所以现在啊一律上白釉。所以现在加工的话，他那个这个人一律有釉面，有釉面是平的，哎，我有一片那个有一片假的唐山彩，不是我带了没有，他那个里头就有。就有那个白釉，那个白釉就跟其他釉是平的，所以今后大家我还没讲那个诀窍之前，先讲一个诀窍，就是你磨这个，磨了这个以后啊，你们选那个唐三彩带有这个白色花纹图案的，那么它这个釉呢，它那个白色来说它没有釉，它只有一层薄薄的从胎镜里泛出来的一层亮光，那么这个就是真的。如果那个釉面是平的，上了一层白釉，也是低微釉，跟其他釉是一样的，甚至比这个还要高一点，这样呢，那你千万不要买它，啊，千万不要买它。
啊，它是凹下去的，哎、啊，它是比外面的釉要低一点，它不固釉啊，它的胎的表面是平的，但是釉呢，因为有一层釉比它高一点，所以那个你拿一摸，你摸，首先它发色就是凹下去的，哎哎，所以呢，这个感觉的很实在的，很实在的，这个。我们一边欣赏唐三彩，我们一边学到一个鉴定的手段，而这一个鉴定手段，它不包括了那个我那个底下那几项，记住了没？记住了。有印象吗？有印象。有印象啊。它是泛出一层薄薄的。薄薄的，稀薄稀薄的，稀薄。微微的一点光，它跟那个釉的光啊不一样，它跟釉的那个光，釉的那个是软玻璃的光。它那个从台阶上放出来有一点点亮光，有一点点亮光，白点的等于没上釉啊，就是没上釉，因为釉过不去嘛，因为釉过不去，釉过去了以后啊，如果釉那么一流动，复现一中华这个白子保不住了。那但是它上的是白色上了嘛？那它不上，白色胎呀，它是胎呀，白色它是露出的胎的颜色，它是露胎，那地方就是露胎的啊，这个啊，我们看一下所一样啊，看一下所一样，再往下。啊，这一件呢就是流动，这个釉的流动，它就没有那个保护它，也没有流动保护它，就是它就挂不住。你看这个它这个白色就保不住了，它这个釉就沁过去了，那边沁过来了。这个它用一种釉的这个旋转，釉的这个旋转呢产生一种旋律，所以这个网呢也是非常漂亮的，也很难见到的啊，很难见到。那么这个是这个是唐三彩的密度，唐三彩啊，现在我要跟大家各位朋友介绍。唐三彩在全国有哪几个地方生产的唐代？哪几个地方生产？啊，第一个地方最大的就河南的巩县。河南巩县。那么第二个呢，就是陕西的咸阳。在咸阳被这个窑子破坏的很厉害。这个要规模很大，就修咸阳机场，修咸阳是陕西这个是那个陕西的那个国际机场啊，它这个当时施工很急，施工很急呢，考古工作都也没发现呢，结果就以这个推土机就把它推掉了，推掉呢就是在机场工作的人呢，有一个解放军的总队干部，这个总队干这个干部呢，他在机场工作，他很有文化，他也很爱这个文化。所以呢，他就赶紧呢，就自己呢，就去采集，一方面报告文物部门，一方面他自己采集。因为那个国际上那个施工快得不得了，你那个一个窑子呢，它那个推土机呢，你一两天就知道，所以他捡到很多窑。后来考古工作者对他进行了访问，就要进行访问以后呢，就请他写个回忆录，啊，请他写回忆录。后来在那个《收藏杂志》发布，他捡的瓷片呢也发布了一些。就这个，因为这个是在皇宫啊，离皇宫最近的京城嘛，是京畿地区啊，京畿地区这个就算第二个，第三个呀就是河北省瑞丘县，啊，河北省的瑞丘县，啊，河北省的瑞丘县，这个河北省瑞丘县就是洗庙所做，啊，就是明天呢，我们要跟各位讲的那个洗庙。啊，就是这个邢窑所在地，啊，邢窑所在地，这个窑子生产高质量的白瓷，同时也生产唐三彩，啊，这是第三个地点，第四个地点就是四川，就是四川的琼窑，四川的琼窑啊，它这个窑子规模非常的大，其实呢，它这方面少，限制少一些，所以它反映了当地的风俗民情，很深刻，这个很贴近人民大众，很贴近人民大众。比如说他这个人的形象，他有几十种之多，有既有我们这个北方地区人，有南方地区人，既有中原地区人，也有这个外国人，啊，有外国人，还有呢，就在男女关系上，那么他反映出来也比较开放，也比较开放，他有一些那个男女恋情谈恋爱呢，还有男女做爱的一些这个雕塑形象，另外当然也有一些佛教，比如说佛祖啊那些形象，品种非常丰富。啊，所以这个啊，各位如果有机会啊，可以到琼窑去看看唐三彩，那还真是有一个彩色的釉陶反映了一个多姿多彩的社会，它更多的是这个民间生活情趣的。但是像那个北方的呢，威武雄壮的那个仪仗俑啊、宫廷乐队啊，这种比较少，
比较少，所以它非常可贵，因为它离皇帝比皇帝政权中心比较远。那这个唐三彩呢，就是证明这个这么几个这个地方，这是一个再往下看，这是一个叫做这个奇数型碑，这个唐诗里面有古宋唐的，有古宋唐的唐诗里面有。有国宋这种这个饮酒杯，还有杯做这个鸟的形状，这样子，这是一个罐子，那么这个罐子呢，它以绿彩，以绿黄为主，它就基本绿为主。另外唐三彩啊，他比较喜欢上一张化妆图，他这个彩体也比较粗糙，但是呢，他为了保持釉面的光洁，所以比较好的效果，那么他这个一般的就上一张化妆图，有化妆图啊，相给啊这个釉的显色效果更好，釉的显色效果更好。这是一个比较早期的，它完全就是靠釉的流动，流动。因为唐三彩啊，早期的唐三彩有一些薄蚀的现象，有一些薄蚀的现象。不是没有过，我有次讲课忘了，我也是因为那个课堂啊，就是准备过了，这个课堂准备这个，我一直想到。还有我有一次啊，我讲了讲了，我这个，它有些博士的现象，这个博士现象跟大家很自然的，这是自然的博士现象，它这个都有，所以你看这不是人为的，这不是人为的，这是岁月的流逝啊出现的这个博士的现象，而这也有可能啊，这是别的地方。北的地方是六六六，所以这种模式现在就是这样。那么有的用栓脚的，用栓脚的那个模式，大家也不一样，它那个比较死板，就看出人为的损伤，这样。这是一个脚胎，脚胎的整，这个脚胎的呢，这个脚胎是非常像圆纹的，是纹圆纹。那么有的呢，就像一个这个大理石的纹理。永远的大理石，大理石纹理，它这个是怎么出现的？你看这个纹理非常的自然，非常的漂亮，还有一种趣味甜橙的味道，一种趣味甜橙的味道是怎么做出来的？这个原来认为这是一个秘密一个秘密，不好这个然后探讨，大家都说这是个很难办的一个科学课题，就是研究。结果呢，有一年呢，就1983年呢，在上海召开了国际的科学讨论会。国际科学讨论会啊，我们国内的学者大概就限了70-80人非常严格那个论文呢，我们先是在荷兰选的，在荷兰选论文，选了论文以后，然后才有资格报名参加那个国际会议，是吧？多种颜色的泥料放在一起啊。搅用搅的工艺是搅出来的。我当时就这么写，当我他让我写了别的，我很长篇论文。那别人认为呢，结果呢，在开这个会议啊，那天下午去干我宣读论文了。但我宣读论文呢，它是一个斜坡式的论文，我就看到在这个会场的旁边呢，有一个人呢，铺的土气没有，他在看，因为我来的时候没有人，就剩他一个，我就挨在他旁边坐着。我等一下，我听他啊。你看什么？我看那个，我一看到那文章，那文就是我的。他让我的，但他不认识我。我说你这个，你觉得这个论文怎么样？你觉得？他写得很好。这写得好。我真的吗？我你还有问题没有？说你在看到哪一段？他就看到脚胎。我说你对不对？他这个脚胎说的不对。他这个说的不对。他说你想听。他说如果两种疑量。或者三种比较软的，就是软的。他说放在一起如何来搅？他说这个颜色不但出不来纹理，而且啊，多种颜色变成一种颜色无理，对不对？变成无理八头的一种泥了。他说没有纹理，而且出不来。我听说真的？我你干什么呢？他说我这打了鱼池塘，我专门做脚胎的。哟，我真的？我你我说是的。我你再说一遍，怎么做呢？他说是这样。一种深色泥料加一种浅色泥料配好了，切成薄片，
按照你需要的那个样子去做的模子，然后你把它一个贴上一个贴上一个贴上，或者贴在模子上，然后呢内模跟外模一样一挤，对吧，一挤，那一挤它既不中和但是它也不死板，所以要一扭，扭的呢你看就扭成了树木的圆润纹理，扭的呢就扭成了那个原始的永江纹理，是吗？我马上宣布我改，把这个弄给我撕掉撕掉，我说这个我的弄不太厚，你的那个秘书室，我就重新把这页打下来，重新打，他说你祈祷，我重新祈祷，就这么几项，几项我提示写我啊，多亏啊承蒙这个同志啊指点啊几项，接下来后来打到上海公布，哎呦，脚台的原理被破除了，啊，就当时打这个跟我鼓掌啊，这个真的，后来一个美国大都博物馆的那个东方部主任徐志，他单是这个你就可以得奖，而且我这个要根据你这个那个在美国去写篇论文。就将脚台的情形，后来大家组九个上美国耶鲁大美国那个麻省理工学院的化学系系主任叫金格教授，说跟我组九，说先生你的任务是最精彩，你的任务最精彩啊，我谢谢，我心想不好，心想要不是那个工人告诉我，只不过是那个工人呢、啊、他没法写文章，只不过是那个文章我能写出文章我出名，实际上我从工人来说，这个一个方面说明呢，真正的知识来源于实践，他有时间，我没有时间，对不对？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说明呢，我还比较虚心，是吧？我没有说的，我要说你算的什么东西，我那个才是对的，那麻烦了，那麻烦了。所以啊，我跟你说，要掩盖自己的不足，越掩盖，你那个矛盾就越大。你要虚心一点啊，我告诉你，常常纠正错误啊，你那个错误啊。哎，不是的。另外呀，这个人们呢、啊，知道你认为错误，也会谅解。说你这个助修还是很严肃的、很认真的，而且啊，这个不坚持自己的意见。还有呢，不拿这个专家的架子，他那个会议绝对不会让他到上台去宣读论文，只有我才能够去宣读论文。那我已经是这个中国骨陶瓷学会的理事了。那就副秘书长了，所以我才有资格上去宣读。你想全国这么多学生，就几十个人，我上去宣读，说哪里呢？他嘿，这个知识分子的知识啊，其实有时候别吹牛，不是那么神圣的，你有很多种实践出来的。我为什么对得起东西？跟你们各位朋友讲东西，每讲一个东西，一个现象都已经道理了。我做考古的时候，我就是省了两毛八分钱的床板费。我到工厂去住，我调查的东西啊，我都跟工人座谈，我先跟他们做一些报告。然后呢，我打成一片，一到吃饭，一到杀猪宰羊一起吃，吃了以后呢，跟我讲讲，咱们一起来，包括我现在的鉴定，我告诉你，我现在鉴定了，我到济南去，这样鉴定，我就叫了信，做加固桶那个，像那个最高的一个那个做加固的那个黄先生黄玉鹏，跟我朋友，来，我就把你东西拿出来我看，他说先来看瓷片，我说你这个是真的吗？他说。当然真的，我不见得，我就给我把奖拿出来，把奖拿出去，他乖乖跳什么？跳完了没？跳完了。然后我说怎么做的？我说依你看，你第一眼看什么？你的缺点吧，你自己做的你就知道他的毛病在什么地方。你第一眼看什么？你第二眼看什么？然后这个东西出现，你看什么？你怎么来分析的？他老老实实跟我讲。然后什么？再加上我的经验，再加上我在故宫工作这么多年，加上我在国际窑址考古的经验，我把它综合起来鉴定了。比他强，我告诉你，那看真宗看真假，我就比他强，然后我就在想，但是我这个强是吸收了他的经验，是啊，吸收了经验，但是我跟他好朋友从来不踩过他，他因为送我一个东西，送我一件瓷器，哎，你看我这件东西做的怎么样？哎呀，我你这个算以后再跟你说吧，过以后再告诉你，就拿到北京，拿到北京呢，正好台湾呢、啊、那个扁餐艺术啊，他要创刊，他要找我，你在那个台湾一个大学教授，你就找你这样去。他找我拿我们写篇文章，把一晚上的写篇文章发给他，就是从一件瓷器啊的制作工艺，谈那个明代那个嘉靖万历时青花瓷器的鉴定，那就是那一件呢，我把他的他送我个银片石的盒。明天是那盒上面的名款光明都很像，我的照片一照准啊，像真的，正面照、反面照都像真的。然后呢，我一层层的皮跟他剥，啊，第一假的什么地方，第二假的什么地方，跟他最后剥这个金光啊，
我四千多字共我寄了580美元的稿费。他说先生写的太好了，他说以后凡是人认到看到你这个文章以后，这个东西都可以分辨出来，认得出来。后来我把杂志给他看，让他看见，我看见，说你那点是，你那点那个，蒙的跟我，哎，就是是是是是，他说也是有眼光，其实啊，就是他教的我，他怎么做我的，他那个水是怎么跨越的，我在一层一个的节目讲，就是我写出文章连他自己都不知道是他说的，连自己都不知道，连他自己都不知道，因为我把他理性化了，你对不对？我把他条理化了，理性化了，深刻化了。看，知识分子的本事就是这样。其实也没什么了不起。所以我在这里跟大家讲课，不是有本事，而是为这个位置。你看，在这个啊，三俄时期啊，有一个寓所，一个预言家叫伊索，知不知道？伊索啊，伊索寓言嘛，是吧？伊索寓言里面有一个故事，不知道你们记得不记得？就是啊，有一天呢、啊，在里面、啊、这个就是啊，它是挤压出来的。那么这个呢，是爬行怪。这个叫爬行怪，爬行怪呢，它是原来啊，这个它是一个发展过程。它唐代初期呢，就是那个矮粗矮粗的罐子，而唐代中期以后呢，罐子加长了，加了盖子，然后呢，加了一个底座。到了中期以后呢，它这个底下加了一个腰花。到了晚唐的时候，它底下再加一个座子，所以呢，就变成四节，一个盖子，啊、一个罐子，一个腰花，一个它可以拿下来的。它可以拿下来，这个叫做爬行冠，就那个爬，爬的形状啊，叫做爬行冠。嗯，这个再往下啊，这是一个这个没有柄的无柄的一个罐子，就一般的生活用具。这个品质呢比较好，比较差，它这个釉呢有薄蚀，有薄弱的状况啊，就是台跟釉啊迷惑的不好，台跟釉呢迷惑的不好呢，所以它就经常的薄弱下来，有一些东西。再往下。啊，这是一个这个牙形杯，也是一个龙头形杯。这个杯子啊，本来的名字啊，它是从西方来的。本来的名字啊，叫莱通呢，它在这个在那个西方啊，它是一种饮酒的一种工具，它是用铜打的，或者用银做的，贵族呢用金做的，它做的比较秀气。比较秀气呢。那么这个有两种，这个杯子，这么躺下来的这个杯子的形状呢，是来源于希腊，是希腊的杯子。希腊的杯子啊，希腊的杯子就是那个杯身跟那个动物的这个之间的角度啊，它是横躺下来，是大于120度，大于120度，这个比我们那个大字母啊，跟十字母之间的角度大，它是斜躺下来，这来源于希腊。然后我们要看呢。如果它这个杯子翘，杯子啊，这个动物的头缩到这边，那杯子啊作为屁股翘上来，这个角度小于90度，这个动物的头肚子和那个杯子之间的角度小于90度翘起来了啊，小于90或者等于90度，那是博士的，所以这个呢是来源于希腊啊，它通通名字叫做莱登。莱登呢，他是这样，他们那个饮酒的方式呢，他是在这个动物的头，这个杯子他是在这个地方，他有一个窟窿，一个窟窿啊，他就装上酒，装上酒大家敬酒啊，这个大将，这个罗马开打大将啊，大家敬酒完了以后啊，他把那个底下，他要喝酒的时候，把这个绳子一拔，这个杯子啊都要留下来，哎呀，中国人不习惯哦。你那么一丢，咵一下来，脖子受不了，浑身都是，哎呀，都受不了了。所以我们中国学习了它以后啊，就把这个地方堵住了，还是用这里装酒。装酒把这个变成拿手提的一个把手，放在这，还是敬酒。来，请喝一点，就很稳当。中国人比较文静，所以要说骂那个野蛮了，我谈不谈野蛮？我们呢，我们是讲究，我们把你们的东西拿过来改变一下。变得十分文静，究竟哪个隐瞒？究竟哪个隐瞒？所以我们知识分子骂人了，不带脏字。所以现在如果说哪个说你们中国文化落后隐瞒了，开个玩笑，我马上狗血喷头。但是我一点脏字都不带，你那个隐瞒不隐瞒？你那个杯子下弄得你浑身都是，你隐瞒？你才不，你才隐瞒呢，是不是？还有什么事？吹什么牛啊？他有些
有些他说啊，媳妇媳妇，我告诉你，我媳妇媳妇不是你们西方的，我媳妇中国是那个最下等人穿的，那这个中国人这个上等不穿西服，那个过去赶马的、赶骆驼的，啊，那个是唐代，还唐代以前，那个南北朝都有，穿那个毛皮那个羊皮大衣一裹，不是西服嘛，然后一个带子不是西服嘛，然后呢他赶马绳嘛，赶马坐在马车上，那个马车上有一个套缰绳的，有套缰绳的一个柱子，对不对？套这个柱子啊，他从马上下来以后，一跨下来这个挂住了。他挂着，挂着拿一把剪刀一脚，西服叉子，对不对？他这个，你进来最后以后啊，他把它做的整齐了，用毛料来做了，他是西服。实际上这个服装啊，是来自于中国，来自于中国啊，唐朝和唐朝以前的劳动人民的衣服啊。你剪我们的肉啊，你身体那么西服西服，你就说这西服，这中服，这中国的服装，什么西服啊？只不过现在叫不给你较真就是了。现在好像，哎呀。中国民族服装的代表四个都那个过去毛主席的服装，毛主席服装才是西方来的，那个玩意儿那是印度士兵的衣服，那印度啊，英国人这个侵入中国以后雇了印度兵，那印度兵呢、啊、他这个穿的衣服，这个戴个章，这个戴个章，四个兜，衣服一戴，那扛个枪在站岗，那大胡子穿着。那孙中山啊，他是在建立共和的时候，他的时候那个衣服啊，就讨论穿红袍马褂呢太守旧，穿的西服呢好像也不大接受。外面你看门口啊，那个站岗那个士兵，你看他的衣服不错，他的衣服不错，就把那衣服一改，拿来皮带一麻，肩上一弄，四个兜穿在身上笔挺笔挺，作为中国现在的礼服。所以啊，衣服啊，这个无所谓，这个民族服装啊，人都是爱美的，你不要去说这个是代表民族精神的，那个是代表西方资本主义腐朽精神，不见得，不见得。所以你经不起历史的推敲，你才能过去喊万岁万岁万岁，是奴隶对奴隶主的称呼啊，喊万岁，那个东西不是好东西，别喊多了喊那么多干什么，没有用哦。那东西，所以这个懂得历史文化的人呢、啊，他不要这个东西。你看这个将来一个莱登就说明这个问题。我们把他们的那个弄得满花的都是那个东西，现在变成一个非常文明的一个器物，那不是就是我们中华民族博大精深，既有对外来的文化不拒绝，也吸收了以后把它进行改造呢，按照我们民族的习惯。我们民族的需要，我们民族的审美习惯，把它中国化了。所以这东西一看是从那个希腊来的，但是现在一看都知道是唐代中国的。所以我们把它赋予到民族文化的精神，把它进行了重新改造。所以我们的学习啊，对西方的学习啊，永远是这种既学习又不照搬啊，既学习又改造啊，又充实又发展。所以啊，敞开胸怀，让西方的东西进来，但是发展我们民族的东西，我们呢也走出去。所以大唐文化就是三个特点，大唐文化包括我们唐三彩啊，就是它第一个特点继承性，它继承了我们民族文化传统的这个生活用具的最优秀的造型，最优秀的线条的安排，它的继承性啊，它继承性。第二呢是它的这个吸收性，就对外来的东西啊不拒绝，它进行吸收了以后进行改造啊，让它把它中国化了，所以它是这个吸收性。第三呢是传播性，这中国我们大唐文化传播世界，因为唐三彩现在传播到传到日本生产出奈良三彩，传到朝鲜半岛生产出了新罗三彩，传到埃及生产埃及三彩，所以这些把这个中国的东北亚东南亚和西亚地区的这个釉陶艺术提高到一个新的水平，这是唐三彩的三个性啊，传继承性、传播性、吸收性啊，这个来征求你理解唐三彩的文化性质。将来我看我们各位朋友啊，你们买到唐三彩以后啊，不单是想着赚钱哦，而是跟你们朋友讲讲唐三彩的故事，我看那个在精神上提高了很多啊，这个作为陶冶情操啊，那是更好啊，可以个有的时候在家里面讲讲故事也挺不错的，挺故事。不过我家里跟外面不一样，家里不听的。这是蝙蝠，这个蝙蝠也是从那个中亚地区的波斯文化来的，这是印出来的。
就是这个印花印出来的条纹，这样下去。啊，这是一个盘子，中间是刻花，刻花以后就上彩，在上面上漆上去。这个唐三彩还有一个特点，就是比较厚，比较厚，但是拿起手感比较轻，厚浊，但是比较轻。你拿到的像这么一个，现在做的这么做那么厚啊，它死成死成的，啊，它死成死成的。所以这个看那个陶俑啊，看那唐三彩那些啊，以后啊，以后我如果以后有机会，我来跟大家讲讲唐代女俑的鉴定，对唐代女俑怎么鉴定它啊？唐代女俑现在在欧美市场啊贵得不得了，那个准备那一套，没有时间嘛，没有时间，没有时间，那课程排得很满的，你们这什么时间短？让我来讲就有三天嘛，所以我还不能把别的老师的课程都抢。再好啊，再好也有个这个到一定是就收最好，因为讲的大家都不爱听的，烦透了，老师快走吧你，那就麻烦了，那麻烦。再往下看，这是杯子，这是酒杯，这个酒杯呢，往往也单独可以用，也是往往是九个或者七个一套放在一个坛子上面。那么这是用蓝彩，这是用蓝彩做出的。蓝彩呢就是钴啊，就是钴。那么这个如果是高温烧的话，它就是唐三彩啊，就唐三。要不是就是青花，中国的青花呢，唐青花就唐朝发明的。唐青花呢，在扬州发现，在巩县生产地发现，其他地方没有。它当时是供扬州地区的这个阿拉伯人呢、波斯人呢啊这些关系。这个蓝的颜色啊，是波斯阿拉伯地区他们喜欢，他们的土钴矿，它的一个叫。苏莱曼山啊，叫做苏莱曼山、苏莱曼村、苏莱曼石头。那么到中国呢，明朝进来就叫孙一博，孙一博清作品呢叫佛，这个作品呢叫佛，这个作品叫佛。那么这个它是一个三个图，那么它这个线条有很挺拔的线条，有弹性的线条在做。那么贴花呢，这是贴的这个花叫保鲜花，保鲜花呢实际上是一种象征性的花，很多种类型。那这个是中东地区的这个这种类型这个保鲜花贴上来以后叫上釉，叫上釉，使它流动顺脉，这是扬州地区出现了一个鱼纹杯壶这个袋子传起来，然后可以装起，这完全是中国化的东西。这是另外一件，还带一个。这是一个山石，假山，这个太湖石，这假山，这是庭园的当中的一组，庭园当中的一组一个，用那个陶塑艺术做出庭园的景色，唐三彩是最早的，这样子。这是一个罐，这是宝鲜花，宝鲜花是综合性的，是印度佛教艺术上面的花纹，佛教艺术一样。这是也是我们先看生活用具，然后看别的。那你看上面这个莲花，它就能做出来。那我们还有一些三彩的片，希望我们大家看一看，休息一会儿，然后我们结合再看实物。第一点呢，唐三彩的这个胎体啊，太白太细，它是用现代瓷土做的，那么它是用球磨机加工原料，所以有的那个唐三彩白得像石膏一样白得像石膏，但是烧得很硬。因为大家知道过去唐三彩这个烧成的温度它是这个700多度到900多度就比较好了，少数呢能达到差不多1000度的样子。有个别的个别我在邢窑对，就邢窑调查的时候，在邢窑的窑址里面看到有烧成瓷器的那个茶叶，三彩有烧成了瓷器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唐三彩的制作原料本来就是这个瓷土，但是呢，它也是软的，也是软瓷，不是太高，比一般的要高一点。它是用再生高岭土做的，找不到这个古瓷的韵味，它像石膏，像属于石膏一样，所以这个太白太细，那么就是这个假的。但是现在这个太白太细有一种它做出来以后它无法处理它进行无法处理，
啊，他就无法处理，他把它弄脏，弄脏呢，它是很简单，有泥呢，它是用那个带油布，带油的布，它来那个擦那个露台的布，这个露台的布呢，就是那个露台的部分，唐山在底部一般就露点台，那么他用这个油污啊，他用那个就像那个擦桌子的布，那么他来把它弄脏，来把它弄脏，弄脏了以后呢，就感觉到有的那个不懂的这个古代艺术品的规律的东西，就有点像那，就对，这是脏兮兮的，这是这个时间久了以后啊，自然就脏的，实际上就是现在人工处理的。你知道这个唐三彩啊，大家是唐三彩大多是水葬品，水葬品呢一般来叫墨葬品。那么即便是以生活用具，比如说在考古发掘西市和东市，在长安啊，发掘这个东市买骏马，西市买鞍鞯，南市买辔头，北市买长鞭，就那个东市西市，那比毛附近还高，大的不对了。现在的长安城呢，就是唐代长安城四分之一。就唐代长安城四分之一，唐代的长安城是108个房，人口100多万，但是非常非常的大，到了晚上没什么人。足球大街就是现在我们的长安大街，那是宽呢，跟我们现在长安大街一样宽，所以那个长安的那个非常大。那么在挖掘东市西市的时候，挖出来有3000片，只要拿到水里面一清洗，干净，干干净净的。墨葬筏子出来的，另外有一些那个淤泥。整个章节的意义都在上面，但是也还是很干净的。所以艺术品呢，就是干干净净的，那个无油污、脏兮兮的东西，那就是现在人工污染的一个结果，是脏的，那是脏的。所以它不是这个整体的这个样子。这个我还有一个朋友啊，叫日本的荒井新雄，他呢这个是一个这个日本的一个教师，退休以后一个月就20万块钱日元，所以他日子不好过。他经常到中国来，他就买一些东西回去，他就卖了以后赚了钱了，他再到中国来，他走了窑子，走了150多组窑子，就最多。但这个人现在已经死了。他来的时候每次都要来找我，我跟他写介绍信啊，到哪儿啊，请去兄弟单位呢，照顾照顾。对日本人他非常友好。这个人一生呢，献身于中日友好事业，他经常在日本发表讲演啊，强调的中日友好，反对啊日本侵略中国。他的那个先辈是日本地主，是参加了这个抢八国联军侵略中国的一个后代。现在雍和宫啊，那个雍和宫的匾还在他们家，但是呢，他呢。已经想把它拿回来，不过他的家族也很大，所以呢，他一直经常呢对中国比较友好，写的文章呢一直赞扬中国。那么他也没钱，所以他买些东西回去，买这个东西啊，每次他来啊，他来跟我见面的时候啊，他不是因为到我们家来，我们家不大愿意让外人，我们家不大愿意让外人，所以一般呢就给他自己的东西，叫他自己去啊，我就看着啊，他在等我的时候，他拿这个东西啊，他都往脸上蹭。我就干什么？他用那个脸部肌肉分泌的这个油污啊，包括脏东西，他来污染这个陶器，污染这个他买的中国的瓷器，把中国的瓷器拿我的油污灰一看，真的，说这个大真，你说这个真的很买，他卖给了日本的寺院的和尚，因为日本的寺院非常有钱的嘛，赚了钱以后，他再到中国来。再买一点东西拿回去，然后呢，他一般呢，他知道中国真东西不准带出去，他买假的，他有一定的识别能力，他就买了一个做的特别真、特别逼真的那种东西，他拿去买来赚钱。我说你这个，万一别人家认出来，说认不出来，他当然傻啊，人家是认不出来，他根本认不出来。我认不出来，就是因为你脸的，他说我说他主要做的很好，你们中国人做假。世界一绝，所以呢，就是把这个气氛上讲的现象。今天啊，可能啊，时间啊，可能还讲不完了。现在是几点？3点半哈。可以。3点半还可以，我以为是4点半，我糟糕了，我慢慢讲。
啊，那么这个啊，你看这是这个唐三藏是干干净净的啊，它这个胎体是发红的，微微发红，而且比较松的。那么假的呢，就是太白、太细、太硬啊，找不到这个北中泛红、北中泛黄的那个迹象，也找不到唐代瓷器啊，唐代的三彩玉陶生产的这个啊味那个味道，而是用假的用油画处理，所以用雾化处理，所以油乎乎的。那么如果回去以后啊，用清洁剂一洗啊，或者用刻刀刻一下，那个像石膏一样的白胎就露出来了。结果你们买啊，你买三彩，买那个东西买三彩啊，你在商店里去啊，你不妨用小刀或者用钥匙，你拿到手上，然后从你把东西拿出来看的时候，你跟他说，人家说回去以后，哎，你去给我倒杯水，哎，他倒杯水那里，在露台里咵的刮一下。如果它那个像石膏一样白沙沙的，而且一刮就感觉非常硬，那你就放回去。你要在当面，它绝对让你刮，当然它你给我损害了，所以你没办法，你把那个底部，那露台的部分底部蹭一下刮，放回去。对不起，我看另外一件，就是搭个马虎眼就走，还是上当。这个还是一个建议。你看我们这个真的，你看这个，它就是还得发红。而且它干干净净的，你看这个我就在我在巩县开会的时候捡的，你看这光亮，它是没有油污，没有任何的这个人为污染的痕迹，啊，没有任何人为污染的痕迹。这是这个第一点，第二一点呢，甲品呢，胎白，啊，胎体白，胎体细，它不上化妆水，啊，一般呢，这个甲骨桶啊不上化妆水，啊，一般甲骨桶胎体白，胎体细，一般呢不上化妆水。但是呢，有的小作坊，像洛阳地区的小作坊做的这个甲骨桶啊，他们上化妆土，不过他的化妆土啊，糊涂乱抹一起，他没有规律。那么他有的抹得很厚，有的那个化妆土还流淌的痕迹，所以他厚薄不匀，粗类的制作啊，还是让人呢容易识破。因为唐三彩的这个上了化妆土呢，他是做的还是比较好的，都是比较好。他为了就是上釉那个部分上化妆土，不上釉那个部分一般他不上化妆土，所以他就是先把化妆土上来拿上来。但是呢，他在上的时候，有的时候这个釉盖不住化妆土，盖不了，把化妆土不是100%的盖住，还留出一部分北边出来。那么这个化妆土啊，就是比较细啊，比较匀。那么跟那个啊瓷器的这个胎跟那个釉都比较协调。不是那个厚一块薄一块还流汤，它流汤流出来的颜绿汤的痕迹呢，它没有这个现象。那个有那个现象呢，就现在做的假的化妆土。这是从化妆土上看真假，化妆土上看真假。第三一个呢，就是烧成工艺。那么所有的记录，所有的甲骨董啊，烧这个唐三彩，它的温度都是1200度到1300度的高温烧成，硬邦邦的，那手抠不动，但是白的像石膏，啊，有的啊，因为这石膏都是软的，石膏是比较软，但唐三彩烧出来，外表看起来是石膏，不过你拿手一抠一弹呐，硬邦邦的。这个真文物真的那个三彩是750度到900度，那就950度之间烧出来，它不硬，给人一种软的感觉是非常明显的。甲骨董一敲啊，声音很清脆，那么真品呢，声音清脆的哑弱，真正的唐三彩敲起的声音比较哑比较弱啊，那么只有少数的可能是窑的位置的关系烧得比较硬，但是呢很少啊，但是它这个硬呢，也没有甲骨董那么硬，也没有甲骨董的真那么硬，所以尤其是陶俑啊，甲骨董烧得非常硬，硬到什么程度呢？就像新烧成的砖瓦一样，用手抠不动。所以这个从烧成工艺上啊，看那个唐三彩的真假啊，这是第二点啊，第三点。那么第四一点呢，就是看唐三彩的作品呢，看它的细部。这个人物还没出来，人物现在还没出来，这样想。这些啊，这是钱柜，
唐朝的贵族家庭呢，都流行这样的钱柜啊，钱柜。那么看唐三彩的真假，看它的细部。比如说这个唐人呢，他们喜欢那个男士啊出去以后啊，那个时候因为钢不发达，他有铁有钢不发达，所以那个时候剪刀啊不好用。所以有的人铜做剪刀，所以铜做剪刀就剪头发很快。还有用那个铁打的那种来做剪刀，它过一段就生锈。所以像现在我们这个钢，因为现在钢要做的剪刀啊就所以那个时候人家都能有铜锈嘛。反正嘛，他把它打成一个斧头，你卷起来，那个叫叫斧头，斧头啊就是这样，就在人的身上，在这个头上，那么这么一个人的形象，那么这个呢就叫做斧头，那么斧头啊。它是头发这个地方兜起来一个角，然后呢再上去往后面，然后呢再从那个后面的这个颈部拴过来，跟前面的角啊，然后叠起来再打个结子，这个地方有一个结子，这个地方有一个也是一个结子，它是做得很细致，做得很细致呢。唐朝的那个结子啊，有的复杂，有的不复杂，但是它多多少少我们都看得到起来。他做的那个斧头的结子，这个是一个系统。但现在唐三彩呢，他不行了，他用那个刨饭的做，刨饭的把那模子雕好了以后，他刻往那上，他再到那个头的上，刻在斧头上，他那细部刻不出来，他是一气而成，他一气从头到后一直做的。唐朝的那个他是单独做的，头是单独做，做完了以后啊，头是头，身子是身子，然后需要呢就。安静的插进来，把它就把它这个固住。所以呢，他那个唐他在做这个头的时候，他做的斧头啊，他对这个斧头的那个法节要做的比较好，要做的比较好。但现在他这个模子，他半模从来单一直雕下来，雕身子雕，然后半模一活卷骨，他的后面他就不注意了，后面就光溜溜的光溜溜。有时候他的手啊，沾点水抹一下。留下，所以这个地方就留下一个生活的痕迹，就没有这个它的细部啊，就没有这个斧头的这个砸的这个冰角，还有后面的结子的这个现象。那么唐朝真的呢，它是一定有这些的，假的就没有。那么一般来讲，现在甲骨文就没有这个，所以看它的细部就没有。你看这件作品，就是一个唐代的一个甲山，上面还有飞鸟，还有那个上面是瀑布。这种艺术品呢，就是唐代的宫廷呢，这说明呢，我们研究园林史呢，就说明唐朝啊，真正有宫廷文化，有宫廷文化，而且园林呢，作为一种宫廷艺术，作为宫廷艺术，这个是对的。所以我们在南方地区啊，江南地区，一些这个庭院建筑啊，一些这个东西，往往俗话过头。说啊，这种这个假山啊，这种庭院的布局啊，是我们苏州地区啊什么什么的开始，什么开始。其实他不了解，这个唐朝就有了，唐朝的宫廷陈设艺术里面就有这个假山假山石这个瀑布这些庭院建设都是。不过呢，发展的最好，它最好明清，你看江苏的拙政园呐。江苏的竹园呐，还有北京的芍园呐，北京芍园就是北京大学就是一个贵族芍园啊，芍园。所以这些啊，那么这个做的也是比较漂亮的。这个是一个，这个是一个这个瓜棱形的一个盘子，瓜体的盘子，中间呢是一朵宝香花，中间呢是一朵宝香花啊，你看。这中间是一朵保鲜花，你看它是这个花瓣做出来的，然后底下呢是个金银器一样，这个做的非常好。那么这个呢，在我那个接触过程当中呢，也接触到有甲骨文出现，甲骨文出现就是，我从哪儿看出它的这个甲来了？其实这些啊都不用去看出来，这些啊这花瓣呢都不用去看出来，还是猛一看，还是真不用去看出来，都是从那个胎看出来的。台糖彩，唐三彩的台啊，大家知道是北方高粱土比较软，对吧？但是也比较纯净，虽然是比较加工不细嘛，
但是它没有沙子，没有沙粒。这个它第一眼爆出来的那个形象，它里头有那个细细的沙粒啊，沙粒。然后它比较硬，它颜色是灰色的，颜色是灰色的，它不是乌云发生，而且它非常的坚硬，非常坚硬。这个破绽被发现了以后，然后我再看它其他的破绽，就这个瓜瓣。这个瓜瓣呢，你看这个瓜瓣一个一个做的非常认真，非常认真，非常有劲儿。它那个瓜瓣的边模糊，它是用那个瓜瓣刻在模子上把它压出来的，所以它的瓜瓣呢，一个一个它们仍旧不分泌，这个它是仿这个铜器，有铜打的，这个叫做这个在当时的金印锤点，金印锤点。金银锤对的效果啊，那么现在呢，他做那个出来的台一样不一样吧？他那个金银锤对的效果做，金银锤它是模子压出以后，这个里头的棱线呢就比较模糊，这是第二个缺点。第三个缺点呢，就是这个釉。现在你看这个釉啊，是深绛色，深绛色是有点金红的颜色，这个颜色非常正的，非常美的，现在比较淡。现在淡褐色啊，褐黄的淡的，就黄的成分比较多，像这红的成分少。那这个做工上啊也不行，像做工底下这个竹，它特别是这个竹，它是一刀一划一丝不够的刻的，它这个底下比较模糊，它不知道它刻什么啊，刻出了几道弧线。对，这些综合起来看啊，就比较容易发现。这个当时也不贵，当时它一证明从要价才3000块钱。要价的单子，如果讨价还价的话，恐怕2000多块钱就可以了。实际上，像这样的东西出现了，如果在香港文物市场呢，得50-60万港币，甚至70-80万港币，还挣了这么一条。这是真的，就是我看到的我在北京的文物市场能看到奖啊，这个是真的，这是在国外的一个，在日本的一个啊，我们这是另外一个，这是在一个日本的。这个博物馆里面看到这一种啊，就你看中间的宝青花啊，这个花纹就非常的认真啊，这个是再往下。老师问一下，它那个盘面上那些小白点是吗？它是直钉，它是直钉，因为它上面还少一点。哦。那它再往回一点啊，它这个直钉，上面它一个，它这个座子上面再少一点，它充分利用的中间啊，这个直钉一下的。好。再往下。再讲第五点啊，对不对？再讲第五点，第五点呢就是看釉层，看釉。甲骨等，甲骨等呢，它那个破绽最突出的表现，第一就是釉层薄。你这个第五点里头写那个小鱼鱼。这些在釉层，甲骨等的釉边呢，第一它釉层薄，釉层呢非常的薄，釉层呢流动性大，而且呢，有的时候它流过底板啊，有的流过底板呢，有时候流到底上去了，而且底上沾了一些渣子，所以呢，它不漂亮，不干净，不利落。这是甲骨等的这个在釉啊，釉层薄，流动性大，甚至流过了这个底板，在底部。出现了一些凝聚的现象，还沾了一些沙子，那么这个都是甲骨等的表现，这是釉的第一点，这是第五点的一个第一个小点。第二点呢，就是釉面呢有刺眼的浮光，看起来不柔和，生硬啊，死板，大家不舒服，没有那个流动感啊，没有那个流动感啊，再一个啊。在第三一点呢，就是凡是甲骨董啊，我们啊，各位朋友，以后啊，你们遇到唐三彩买这个唐三彩的时候，你们呢，就是把那个唐三拿到手上啊，就细细的摸一下，摸这个釉面，还有摸这个露台的部分，摸一下，凡是真的，它一般都比较温润，它对你手感都比较柔和；凡是假的，那么它也有它的拿手刺手的地方。又有又的拿手的地方，就是总之有一种粗糙拿手的感觉，这是为什么？因为无论是胎体还是釉里面的那种
这个那些这个物质啊，没有经过磨损，没有经过重新改组，没有经过重新改组，所以呢，它带给我们的感觉是吃吃拉拉，吃吃拉拉，吃吃拉拉的。如果这个东西放上一两百年，放上一两百年以后，它也会柔软，但是新烧出来的，它只能一摸，它就是不是很温润的感觉，总是一种啊，刚烧出来一种生的感觉，你生的感觉就是拉手的感觉，啊，你这个拉手。露台部分呢，也有那个拉手的感觉。那么这一件呢，你看是上了化妆土，上面上釉，这个用那个古兰画的鱼，这是在这个瑞典这个国家博物馆收藏的一件，所以就说瑞典呢有一件唐青花，约等于唐青花，这罐子，但是呢这个确实是唐青花，但是呢温度烧的比较低一点，这就是啊它是那个釉用唐三彩的釉烧的，它是温。